这部分的孔雀在观鸟亭里面，它是挡着道。白孔雀、蓝孔雀，这海拔是245米、248米左右。呀，这些鸟粪比较多，有一股怪味。嘿，你还不走啊？啊？好，不打扰你们。哦。那么近的距离，头顶上有一撮毛，这是一个制高点。这旁边这些黄果树，哦，这上面可能有一些木料，让它站在上面。一个芦竹，白毛。这个好像锦鸡一样的，他们见到人都不慌不忙。蓝孔雀，吼，叫起来了。这个孔雀很漂亮，不知道这是什么鸟。这里有4只孔雀。走到跟前来，下去了。下面是鹦鹉，聊过。那上面的有一只孔雀，飞得那么高，在黄桷树丫上。孔雀还是会飞呀。这又吃花生。这下面两边有蒲葵，各走半边，我从这边。下了一下雨，这空气都非常好，因为满眼都是绿色。那有一只孔雀要过来吗？这个蒲葵还有点高，有2-3米高。
苗玉林北门那边是南门后